前面教路陪幕用火就爱洗哩，昨日岛公墓就发生火灾，小3点钟才拍花。台东县消防局甲台东林保分所是会呼吁民众前面陪幕尽量就卖烧纸钱，若要烧金纸就爱等火化去，人才会当离开。绿岛公墓31日下昼发生烧纸钱的杂草火警，因正高，而且迄当阵拄好透大风，互火势炭正紧。绿岛消防分队用3点钟才把火拍花。绿岛民众昨天蛮多人去绿岛镇南寮公墓做扫墓，那有蛮多民众在焚烧金纸，那因为焚烧不慎，引起旁边的杂草引燃。绿岛消防分队讲，炭烧的面积差不多0.5公顷，因为绿岛的水源无够，若发生杂草火警是真歹救。去年绿岛也捌发生过民众烧纸钱去烧到林班地，经过一天一暗火才控制掉。也是因为祭祖所引起，而且那里水源不足，本分署呢还出动了陆海空的紧急救援。一日拜六就是清明连假，将在民众的去公墓扫墓，台东县消防局加台东林保分署呼吁民众，尤其是伫咧离岛陪墓的时阵，尽量莫烧云纸，若真正要烧，也等规拢烧煞，火熄去，该抬起来了，人才会使走。公司新闻采访报道。